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关心市政座回来，我是蔡小君。基隆市政府近年来呢是致力提升教育的环境与资源，而随着12年国教上路，多样性的课程体验也让人眼睛为之一亮。因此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就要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的双语教育、幼儿教育，还有我们的职探教育，来由家长、老师、校长的角度来看看是如何的翻转与改变。为您邀请到三位来宾，首先为您介绍第一位呢，是我们这个素养旅行作者，也是我们东光国小校长严安秀严校长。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校长好。第二位呢，是我们基隆市学校学生家长会联合会总会长王昌派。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总会长好。第三位呢，是我们五人国中的专任辅导教师，我们的郭雅珍郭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郭姐好。近年来呢，市政府积极向教育部争取经费哦，要来打造我们区区有双语学校，校校进行沉浸式教学，营造浸润式的双语教学环境，让一人无缝都很想来基隆上小学。一块来看看。Okay, everyone. Well, here we are. Where are we? Okay, okay. Ocean, go ahead. Tell me, what's this place called? Puya Hut and many times Pada. Ray, tell me, what have you seen here? I've been cruising, fishing boat, and cradle ship. Teacher Yan, it looks like a video shoot over there. May we take a picture with them? Let's wait a while and then ask them politely if we can have a photo with them, okay? Okay. Okay. Good morning. Welcome to the beautiful Keelung City, which is located in northern Taiwan. And you know, every year, thousands of tourists are coming to Keelung Harbor from all around the world by cruise ships. Director, I'm sorry. I think I need the script. Use your English.Excuse me, may I take a picture with you? Sure, you may. What is your name? My name is Claire. What's your name? My name is Buffon, but my British name is Rifat. What is your name? My name is Ariel. Ariel, very nice to meet you. Okay, let's take a picture. Are you ready? One, two, three.他们在户外讲英文，教室里面讲英文。我在做梦吗？他们的英文很流利耶。你看到的都是真的。我们基隆市政府呢，为了让我们的孩子学得有兴趣，学得很道地，所以呢，我们特别自己编列经费，聘请外师来教我们的孩子，也跟我们的宗师一起合作，像体育课程啊，还有一些艺术性的课程，让我们的孩子在学习的过程里面非常的自然。我们基隆市的政策呢是区区有双语学校，校校有沉浸式的英语课程。基隆的学生也太幸福了吧！投资教育就是投资未来。我希望我们的孩子像这个高飞球一样，飞得高，飞得远，飞向国际，飞向未来。哎，真的落实了，就是区区有双语教室，然后每一个都有沉浸式的课程体验。我去采访的时候就很羡慕现在的小朋友，要是我小时候有这样的学习环境就好了。我们要赶快请教校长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老师们的改变，学生们的改变，在这样双语沉浸式的教学下，你有看到了什么样亮点？是，这几年在基隆市的教育现场确实在这方面蓬勃发展。那我觉得这也符合了我们新课纲当中的自发互动共好嘛。那其实终极目标是共好，我们要教育孩子成为一个未来与世界共好、与他人共好的未来的世界公民嘛。那我觉得语言是一个很棒的工具，那我们在教会孩子怎么样透过实际的生活相处、实际的问题解决去使用这个工具。那我觉得在不管是区区双语，或者是让学校申请很多计划，或是让引进外师，都是增加了孩子说跟与人互动的次数跟机会哈。当然同步也会带动我们原本体制内的老师就是更活化教学，那我们也会我们本来的老师跟我们外师会共备课程，会开发新的课程模组。那我觉得这是一个整体向上的进步哈。那当然直接受益的是孩子实际上他应用的表现，我觉得这个很棒。
是，就可以看到其实老师们在这当中也成长了，是因为他们会运用语言，然后课程也更丰富活泼。哎，这就是沉浸式教育的魅力哦。要带大家来看看哦，中山国小他们沉浸式英语教学。外师以图文并茂的方式，让低年级小朋友自然而然地记住称谓，还不够，记忆要强化，整队出发前往操场。以 Angry Mom 的投掷游戏，让孩子自然开心地大喊着学到的单字。我觉得英文很好玩又很好念，老师会教我们单字，所以很好玩。上英文课可以学到很多东西，我再也不会害羞讲英文了。我喜欢英文跟大家一起玩游戏，好玩再可以学东西。好玩在老师很好玩，然后老师会让我们玩很多游戏，老师会教我们很多东西，不同的英文单词。在我上了英文课，真想讲英文呢。爱上英文的不止低年级的孩子，高年级的孩子也一样。在游戏中，孩子专注且自然的开口说，游戏激发他们的学习动机。更重要的是，英文原来不讨厌。这几节课程用的方式都是采取一些玩游戏啊之类的，让我们可能比较可以把单字什么的记起来。我之前是非常讨厌英文的，是因为这位老师的有趣的教法，让我开始愿意去喜欢英文，让我去更懂得学习。不同年级的孩子学习方式有差别，记忆的单字量是外师的教学重点。I think the biggest difference between the lower grades and higher grades is that higher grades have a lot of homework load, and I also pity them because they don't have a lot of time to practice what they like.Especially in English, so they don't have a lot of chance to practice English. I'm trying to give them chance to practice more, talk more in the class by games and by the activities. I'm trying to make them like English. 那我们请到外师来，你会发现他透过一个游戏的方式，让孩子呢，对英文呢不会惧怕，遇到外国人呢也敢开口说英文。你看看，在这样一个环境下，很自然、很 natural 的去学习。沉浸式的全英语教学环境，有趣的游戏内容，开启孩子对英语的想象。校长想办法引进外来资源，聘请专业外师进驻，让每个年级的孩子每周都能与外师面对面的说英文。要有长久的期间呢，能够让孩子们能够接触外师，所以这样的一个资源呢，必须要长长久久哦。那我们也希望有更多的资源能够引进，这也是我们大家一起努力的方向。期待孩子在课堂中自然而然的活用英语，开阔国际视野，让港独孩子都拥有双语能力。哎，真的要拥有双语能力，就是孩子未来的竞争力哦。像刚才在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到不同年级的孩子，他们设计课程的重点，他们学习到的知识是不一样的。那我们今年的双语学校是大跃进，国中、国小、高中这十二间学校是一条龙的方式，校校线上外语教师教学以及沉浸式的英语教学。在这些教学事务中，我们就要请教我们的家长、我们的总会长来跟大家分享哦。其实就你一路走来，看到基隆市的转变，没错，我们从今年开始，我们基隆市已经完成区区有双语小学，那聘请这个外籍老师到这个学校来教书，让学生可以不会英语，然后多多接触英语，从小扎根，让英语成为生活日常中的一个语言。那其实我们不仅我们国小有双语学校，我们在国中目前也有三所的双语学校，那高中也有那个双语实验班。那如果我们想要让我们的孩子从小学到高中都有双语学校念，其实在我们基隆就可以做得到也可以避免孩子每天这样早出晚归舟车劳顿辛苦通勤到这个外县市读书。是，哎，就你自己的经验啊，你家小孩子以前学英文，你有特别花钱让他们去学吗？都要补习啊，都要补习。所以现在看到他们的这样教育的方式的改变，你有什么样的感动？我觉得以前我们都是小孩子用背的，那其实现在的教学方式有点改变，就是让他多说多听哦。那其实你能够朗朗上口，其实这个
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是，哎，我曾经看过那种外师真的很厉害，就是短短的一节课可以让那一班的小孩每一个哦，不管你是调皮的还是乖巧，通通把里面的字英文字给记起来，那他是带进了节奏感，那当然是有念的聊还有游戏，然后还有手势，真的是很厉害。我们一块来看一看哦。接下来是教育处与各校师长的努力下，双语教育的普及率已经超过了双倍。Ready? Let's say our password. 3, 2, 1, go. May I come in? Very good. Please come in.大声说出通关密语后，小朋友高兴地走进教室准备上课。这是基隆市正滨国小的双语课程，来自加拿大的外籍老师 Barley 用轻松有趣的方式教小朋友用英语说出图片里的海洋生物，因为他认为学习必须是有趣的。 I believe that learning should be fun. Kids learn what they like. So we have to be energetic, sing a song, play games.To help the kids really understand and remember what we're trying to teach them. Because that's the important part, is that they enjoy it. Cora, sea house, and dolphin, how we, you want to dance? Why? I think it's very fun.本身也是英语专业师资，基隆市正滨国小校长王佩兰希望透过沉浸式学习环境的营造，让小朋友能在两种语言间轻松转换。其实我们发现小朋友呢，在这种 emerge 的情境当中呢，最厉害的地方是他 can switch to language very naturally。 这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他可能看到外师马上就讲英文，他可能看到中师马上就讲中文，那像我也常常讲英文，他看到我像今天早上我跟他们说 good morning， 他们就会回我 good morning。所以这个两个语言的自然转换是在这种学校非常自然的。有多年英语教学经验的戴玉文也说，在与外籍老师的合作过程中学到很多，也激发出教学灵感。他们的手势是非常丰富的，那即便是一年级的学生，其实他们很多人大部分是之前幼儿园没有基础的，可是就是借由老师的手势，像那些我们刚刚上的主题课程，就是海洋生物，他们其实看到图片或者看到老师的手势，他们其实都能朗朗上口，对吧？就是我们在共备的时候，也是从他那边激发很多教学上的灵感。这是基隆市教育处推动的双语教育一条龙政策，在安乐高中及暖暖高中设有双语实验班，109年起将包含3所国中及7所国小的10所学校转型为双语学校，并在111学年度完成区区有双语学校的里程碑。112年更计划达到校校实施英语课程的目标。我们是希望说每个学校除了双语学校他们的外师是常驻以外，其他的学校的话，有双语课程的学校，我们都会请外师到学校住校或者是巡回授课。为了强化教学效果，双语学校间更成立策略联盟，各校校长轮流当盟主，不但课程共备、教学观摩，甚至策略分享，共同研议老师的培训。另外呢，对于课程的设计，还有我们甚至于我们怎么样去跟外国的学校一起来合作，或甚至于参考外县市他们的做法，来提升我们自己双语课程的这个能力的提升。基隆市政府教育处方面也鼓励学校与其他国家签订姐妹校，建立伙伴关系，透过校际间的交流，增加互动分享。今年就一口气增加到18所，其中美国学校就占了8所。基隆是国际的海港城市，那我们是希望我们的所有的学生，面对这些入境的外国人，我们都有一些基本的能力。我们希望我们的学生能够活用我们的外语能力，那能用敢用，然后而且呢，我们随时都可以使用。基隆市政府教育处方面表示，接下来将持续增聘外籍老师，并依据规划一步步增加学校双语课程时数，希望协助基隆学子活用敢说，随时能用，让说英语不再难以开口。哎，真的好好玩哦！从小就能开口说英语，而且很勇敢的来说英语，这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因为国际级双语教育是港都城市必备的国际能力。我们要请顾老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在五人国中，他们有一个很棒的传统，就是姐妹国际姐妹校。而且呢，我们的顾老师曾经就带着孩子们远征马来西亚，请教。好，先跟这个各位观众哈报告一下。
我们学校呢跟这个马来西亚的这个波德胜中华中学在2014年就缔为姐妹校哈，大家可以看看，这是我们学校的校刊哈，刚好那时候我们有留下一个这样一个记录哈，就是一个校际的交流哈，来接轨国际，所以我们在2014跟他们签署了这个意向之后呢，我们在2015年我们就开始了做这个互动，甚至我们还把学生哈带到这个马来西亚去，我们跟他们的孩子不只是交流，而且我们还直接寄宿在他们孩子的家庭里面，去体验当地人最 local 的一个生活。那其实我们不是只有去交流一次而已，我们从2014年开始有互动之后，2015年有实际的一个交流，一直到疫情之前，我们每一年我们五伦国中都会办理这样子的一个交流，文化交流，跟马来西亚不管是我们的姐妹校还是马来西亚的其他学校来进行一个互动哦。因为我们的目的其实很简单，我们发现到我们的孩子透过这些国际的交流，他们透过一个外界的这种所谓的五感的体验哈，因为他们的嗅觉、他们的触觉、他们的味觉等等的，那他包括他们的听觉，让他们可以从外而内的去做一些思维的改变。像我这几年来很具体的可以看得到哦，学生的视野变开阔了、扩展了，这个我想大家都可以理解。那另外可以看到他们可以接纳多元，因为呢，在实际的一个经验里面，例如学生在我们的一些心得里面，因为每次我们只要孩子去交流回来，他们一定要写心得报告，每一天都要去写心得报告。因为我都跟他们说，我们出去不是出去玩，我们是去做交流、去做学习。那学习一定要有一个完整的历程的一个回馈，然后最后要一个反思那才是一个完整的。所以呢，就可以从学生的这个回馈里面去看到。所谓的多元不是说跟台湾不一样就叫多元，不是看到这个同之处有相同之处的差异，例如学生看到这个三宝庙，就有学生说一样是庙，为什么里面的摆饰跟台湾的庙都不一样，这就是一个非常有趣，这是一个没有到现场去你无法去体会跟理解的例如说包括的他们就孩子就发现他说哇，原来这个回教徒很辛苦因为呢女生大热天然后呢要这个全身都蒙住非常的热，这是一种那种体感。但是呢有人更妙学生说哇好辛苦因为他们一天要朝这个麦加朝拜五次，那体力也要非常好那我觉得这孩子的观察就跟我们不一样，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没有想到的一个收获。另外我觉得最棒的一个发现孩子的改变，就是透过国际教育，孩子学会了感恩跟惜福。因为例如说我们的这个交流过程中，我们非常感谢我们的姐妹校波德胜中华中学的这个张永庆校长会特别安排我们到一个这个叫做孤儿院去收留的全部都是这个印度裔的孩子。那虽然跟我们的孩子可能语言不通他们可能英文不太好，那我们的孩子英文也是个基本的能力，但是呢透过比手画脚、眼神，还有就是透过游戏，因为我们的孩子就会带领那些孩子去做一些游戏，那呢让孩子也去看到说原来他们自己是多么的幸福。那除了这个之外，单单只是校际之间的交流，那我们的孩子会发现到天哪，原来在台湾在基隆当学生多么的幸福我们每一班的这些所谓的这种资讯化我们的这个创客教室我们的这个资讯的设备，我们整个校园的这个美感是非常的在水准以上，所以呢每个孩子就说在基隆当国中生非常的幸福。可是没有出去没有比较的时候，他们不晓得原来他们是如此的享有这么多的一个资源，所以我觉得透过这样子的一个交流，孩子们的成长这个是用金钱换不到的，而且这也不是透过这个读万卷书就能够得到的一个体验那另外也可以看得到在2016年市长就带领了这个许多的这个这个人员到这个马来西亚我们的姐妹校去进行交流，那也去看到那个当地的一个教育的一个优点跟缺点，然后来给我们做一些提醒。那我们在2017年的时候，我们基隆市的女童军在我们的吴秋英理事长的带领之下，我们也到了马来西亚去做一个交流。所以我觉得这些都是给孩子有不同的一些体验那甚至呢大家可以来
来看看，其实不止孩子，我们跟我们的姐妹校的交流还包括课程方面的，例如我们的老师，这个我们的图推老师也是全国的阅读推手魏玲珑老师，就也曾经这个在他们的邀请之下到我们的姐妹校去跟他们老师介绍怎么样来进行这个阅读教育。那甚至在疫情爆发的初期，因为非常谢谢那个市政府以及教育处事先的这个高瞻远瞩，所以我们的一些这个设备上面，视讯教学，对，视讯教学，我们的智慧教育的设备都非常的到位，所以呢我们就事先已经都能够在一开始必须要做远距教学的时候，我们就已经非常的落实。那这个时候呢，我发现到我们的姐妹校那一部分，他们可能在课程的这个所谓的远距教学的部分还不是那么落实，可能只是把它变成是一个所谓这个视讯，可能就像我们一开始也是有老师是对着镜头，然后再拿着课本对着镜头这样来念。可是后来我们发现到说，所谓的这个远距教学的这个教学它有一定的模组，所以透过这样的一个开发之后，我们也来跟我们的姐妹校来做分享，所以我们的交流不是只有学生跟之间的，还有包括我们这个市政之间的交流，甚至到课程方面的交流。那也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我们那时候刚好2017年我们带学生去马来西亚回来的时候，那我们学校的校刊就说，我们来写一篇好了。那我们这里面的这些主题，我们有五大主题都是内容都是学生的心得，所以呢，你看学生要写多少心得才能够让我帮他们出一本书，对，整理出的几个那个重点，包括一个什么饮食踏查，或者包括这个所谓的聚落的踏查等等的，那这些都是学生最真实的感受。例如说他们就看到老师那边有那个鳄鱼，我说那不是鳄鱼那个我们在马来西亚叫做四脚蛇对，他们就很像鳄鱼是很大只，他们对。然后例如说这个学生呢，他们就说他们喝西瓜原汁，那我们喝西瓜原汁可能放在杯子，不是，就非常霸气的整颗西瓜，就这样喝这个西瓜原汁。那我们就到榴莲园去那我们真的也就是去吃手抓饭，就坐在这个地板上面，可能学生的坐姿不是很正确，没有碗盘，就是用这个芭蕉叶，然后所有的菜就放在上面，然后用手洗干净，用手抓来吃，那还好学生没有问我说老师为什么只可以用左手、有他们有问我但是我说还好没人问我说那如果是左撇子怎么办那我真的就不晓得该怎么回答了，用手指对对对，我真的不晓得该怎么回答了。所以这些都是点点滴滴都是非常的有趣例如说学生就会去发现他说包括同腕的一个体验学生就会说原来呢这个钓鱼要有耐心，然后呢抓泥鳅呢考验的是你的这个敏锐度跟速度，像这些学生的反应都不是我们大人所能够想象，也不是当初我们在规划这些交流的时候他们所期待他们的反应，但是这些都是他们最最真实的一个收获。我想也是因为他们的这些反应，所以让我们学校都即使扛着很大的压力，因为我们一次出去都二三十个学生，对，然后呢就是两个老师带出去非常的大胆但是呢我看到学生的收获，看到孩子的成长，我想这就是我们最大的一个回馈。是，谢谢。就双语教育推行成功，其实就是培养孩子的国际移动力。那当然在国际学术交流方面也有很多的亮点，我们要请教总会长。其实现行的环境并不是每个孩子都能够当小留学生，也不是每个孩子的家庭都能够他的环境都会很好，所以基隆市政府在基隆市除了设有双语学校之外，这几年还推动了这个学校国际化，目前大约有三分之一的学校跟这个外国签订这个国际学术交流合作，或者是缔结为姐妹校。那平时上课的时间用这个视讯的方式让双方学生可以交流互动，除了多听多讲之外，各姐妹校之间甚至会利用这个寒暑假的时候直接组团出访或者来访。那大家在这短暂的这个寄宿家庭里面，除了学习语言之外，也可以一起生活，一起作息，不论生活琐事或者是这个文化艺术，大家天南地北的聊，
让更多的学生有机会透过这样子的一个短暂的交流方式，达到增长见闻、拓展视野。所以现行教育方面的着手，其实将会是翻转一个人未来生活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是真的，就是在国际学术交流这方面，我们现在因为非常的方便，透过视讯就可以跟国外的学生、学校来进行交流。那很多我看到很多学校，他们透过阅读教育或者是沙巴课的体验方式，也都让孩子有了全新不同的感受。最主要就是要培养孩子的国际行动力嘛，可以看到我们基隆市教育处的努力。那基隆市教育处呢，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就是在努力解决少子化的问题这一块，他们也是使出了全力，近年来推出了许多全国第一的措施，其中呢，他们就编列了3.9亿元来新建非离异幼儿园，使公幼翻倍成长。妈妈没有吗？妈妈有，早安。阳光普照的早上，小朋友开心的跟老师打招呼，准备度过愉快的一天。这里是基隆中山非营利幼儿园，除了拥有新颖漂亮、具设计感的校舍外，背山面港、绿意围绕的优美环境更获家长与小朋友喜欢。小朋友甚至能在这里看见蓝雀、五色鸟及松鼠，让学习不只局限在教室里。我喜欢这里玩的教具和玩具，因为很玩的时候很开心。我在海豚班的教室那里，旁边那里我有看到松鼠，在楼上三楼，看到蓝雀。因为四周都是非常的有绿色植物围绕，所以呢，像园内呢也很多四季的植物，我们就会带着孩子呢，用五感来体验这个环境，体验来学习。除了可以在美丽的操场跑跑跳跳，二楼还有大活动空间，不管晴天或下雨，小朋友都可以快乐地享受运动乐趣。好天气，他们就会在操场跑步，在操场运动，然后去寻找春天，去寻找夏天，因为四季的植物，他们就会发现四季的不同。那下雨天就可以在二楼的大活动室呢进行这个大肌肉的活动。去年八月才开始招生的中山非营利幼儿园目前几乎满额，为了减轻家长育儿负担，基隆市长刘昌上任后积极提升公立幼儿园数量，基隆市公幼比例从106年的不到50%到今年几乎达到80%，111年公幼准公幼共可提供5493个名额。我觉得这边的环境啊，然后非常好啊，还有价格就是很亲民平价这样子。像我是单亲，所以我觉得真的是在我的支出方面轻松很多，加上老师都帮你处理得很好，所以我觉得我只要白天上班，然后其他交给老师就可以了。当然会担心说想读的学校排不到队，对，是。到后来其实先来学校做了解过后，其实我们办个登记之后，园长就通知我们说可以就读了。不但基隆市家长摆脱过去公立幼儿园挤破头抢入园的困境，甚至还加惠到邻近县市家长。根据基隆市政府教育处的统计，今年外县市幼生比例已经达到15%。这里的环境我们家长也蛮喜欢的，那小朋友也一样，然后老师也蛮认真，对，所以我就会想说两个小孩都让他继续读在这边。从我们几乎公幼是都要抽签的状况之下，到现在我们每年都有超过500个以上的名额，是可以让外县市的涉及外县市的幼儿家长来做抽签跟就读。那这几年来陆续的成长，我们也发现每年大概都会有，近年都有15%左右的幼生是不是涉及基隆市，从外县市跨县市来就读的。老师细心的协助小朋友吃早餐，为了鼓励年轻家庭育儿，基隆市政府进一步将托育年龄向下延伸，从104学年度起增设2岁幼儿入园，110学年收托人数有784名，入园比例达36.7%，比104学年度成长4.4倍，不但是全国第一，更一举超越 OECD 经济合作及发展组织国家平均收托率的33%。那今年我们2岁幼专班的比例
入园率已经达到了36.7%哦，那这个比例哦，其实比教育部定给各县市的目标 ，OECD 国家应该要达到的33%，我们已经提前达标了。持续增加公立幼儿园名额外，基隆市在托育服务上更加完善，今年起成为全国唯一100%提供课后留园到晚上6点服务的县市，让家长能更安心工作。平日原来4点就放学，我们让每一间的园所平日都开到6点到6点半的课后留园，那在寒暑假也都全面开课，所以让双薪家庭不会有所有寒暑假的困扰。目前基隆市39所国小仅剩8所国小还未设置附幼，预计在113学年度完成。基隆市政府教育处方面表示，接下来将继续推动2岁班普及化，让幼儿托育能无缝接轨，也鼓励家长让家中小宝贝就近入学。哇，可以看到这个公立幼儿园开办这个课后留园率真的是达到100%，要让很多家长可以不用赶着去接小孩，这件事真的很多家长很有感，不用那么赶。我们要请安秀校长可以从老师的角度来出发，而且自己也是有小朋友的，也可以从家长的角度来出发跟大家分享。关于这个就是课后留园开办率，我们基隆是全国第一，我也是这个政策的受惠者了。就我们然后5点半下班，我们就是这样子还可以去赶着去接小孩，因为孩子在学校可以留到6点。他有时候去接孩子的时候，孩子其实在学校玩得也很开心，也不见得想回家。不想回家。真的是作为家长非常感谢，就是第一是感谢政策，第二也感谢老师的付出了哈。老师就是在下班之后还有再多留这段时间来照顾陪伴孩子。那我看到小朋友他可能会有多了这段时间，他会更有多的体能活动的大肢体的活动时间，或者是我们现在幼儿园就推崇叫做学习区，孩子会有更多探索的时间、玩的时间。那平常可能在上课当中要跟小朋友轮流排队，然后如果课后留园的孩子比较没有那么多的时候，他可能就会在学习区，他可以玩玩粘土啊，或是玩玩数学教具啊，或是玩玩一些体操的一些教具哦。我觉得增加孩子他接触这个教具哈，我觉得真的是很棒的一段时间呐。然后当然是也是服务我们家长，可以不用这么赶着去接孩子。对，哎，真的不用很赶。而且我们刚刚看到那个非营利幼儿园，哇，每一间盖得好漂亮啊，真的。刚刚看到是中山嘛，就是那种哇无敌海景。那我知道就是暖溪嘛，暖溪国小就是非营利幼儿园。哇，那个也真的很好玩，因为他们的溜滑梯直接从2楼这样滑下来，那看来我自己都哇、哦、好羡慕哦，好想溜溜看哦，真的很好玩。所以现在小孩真的很幸福，而且这个费用其实也跟公立的差不多。我们要请教董会长，很有感觉吧？以前小时候，以前孩子小的时候，你们那个时代，我们先介绍一下董会长的小孩，现在是高中。高一，现在是大一，现在是大一了哦，对，现在是大一，所以他都有经历过那时候，跟现在是完全不同的。基隆的就业机会本来就不多，那其实大家都在双北工作，那甚至有的到新竹、到桃园去工作也都有，那大家每天早出晚归，就是希望多赚点钱嘛，那。年轻的爸爸妈妈其实薪水低，那怕养不起家庭，其实有的干脆就不生小孩，甚至就不结婚。那所以说，这个结婚就是，这个生小孩跟养小孩就变成一个家庭很重要的一门课。好，那其实私人托婴跟这个私立幼儿园其实非常的，价钱都非常高。我孩子那时候在读书，除了注册费就要15,600，那其实每个月都还要有月费，然后学这个才艺还要再加才艺的费用，那其实平均下来一个月都是10,000多以上，其实就等于是一个人的1/2的薪水就已经用掉在这个地方。那如果你有两个小孩在这边读，其实你整个薪水都拿去给他，跟着自己带好了。是，那所以说，其实孩子都是父母心中的一个宝贝了哈。那其实什么都可以缺，这是教育跟这个成长的所需是不能缺啊。其实我们也非常感谢这个林佑昌市长哦，在有注意到这一块。那除了这个公益幼儿园之外，哦，这在小学端也全面的这个，哦，附设幼儿园哈。那另外，目前哈，
七个行政区也有这个公办民营的这个非盈利幼儿园，那整个哈、哦、基隆市有52间这样的一个公办的一个幼儿园啊，那让爸爸妈妈哦可以减轻他的负担啊。其实这个公立幼儿园哦，其实跟这公办的幼儿园其实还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就是他课后留园哦可以到6点，那很多在台北在外县市上班的家长，那他其实可以不需要那么赶。好，叫6点回到，还有的到6点半了，对不对？有的甚至有到6点半，对，哦，就是再加一点钱给那个幼儿园，那就可以哦让孩子在这边哦，那家长就很安心的工作，那下班也不用赶着哦赶着这个车子哈，那只要在时间之前来接这个小孩子回去就可以了。所以说哈，这些爸爸妈妈就会很安心的工作，也不会害怕这个生小孩。那目前我们的52所的这个幼儿园，其中有35所，哦，有招收这个2岁的幼幼班，哦，让这个父母可以提早进入这个职场，哦，发挥他的所长，哦。那今年这个7个行政区的这个公办幼儿园，其实他的名额比这个登记的还多。可以说是哈，用这个免抽签的概念来形容。哎，真的就是要跟上时代潮流，看看大家真正需要的是什么。像现在年轻父母亲，他其实就最需要的是这种，比如说不要太大的负担在学费上，还有就是可以安心工作，不用那么赶的去接小朋友。这一点呢，市政府真的都做得很好，都做到了。所以我们是全国唯一公幼免抽签评价幼儿园已经到近80%，所以大家鼓励大家年轻人勇敢放心的生小孩哦，市政府会帮你鼓小孩的概念。那跟着这个时代进步的，还有就是我们的职涯试探是向下扎根的，为了要推动国中国小的学生对职业工作与世界接轨，教育部国教署从105学年度起呢，就持续与地方政府合作建制了区域职业试探与体验示范中心，在基隆地区有3间哦。我记得我国中成立的职探中心哦，就是我们的姑姐一手策划的哦，一成立马上就是邀请了全市所有的校长来体验。焊工到底难不难？整排校长们试试看。还有民以食为天的厨艺也不简单，兼顾营养与口味，连摆盘都讲究美学。为了要达成国小学生职探实作体验的政策目标，教育处邀请全市的国小校长一起到5人职探中心进行参访与体验参与职群与电机电子职群课程，让职探体验更生活鲜明。那透过这个电烙铁的一个焊接的一个过程，把这个成品完成。那未来呢，我们希望能够有更多的国小的小朋友也能够到职探中心来做相关的一些体验活动。今天这个职探体验呢，非常的有趣呢，400次咖啡打得大家手都非常的酸啊，在这样的热烈竞争之下呢，能够脱颖而出，我觉得非常的开心。希望小朋友们大家都能喜欢这样的活动。技职教育已经将国小与国中做出相当程度的连结，并借进芬兰教育职业探索向下扎根。基隆市有3所职业试探中心，分别在定中、明德跟5人国中。那今天呢，是基隆市首次邀请所有的国小校长一起来体验试探中心。在基隆市职业试探向下扎根这件事情，可以让所有高年级都可以提早向下扎根，达到100%的孩子都有机会到3所职探中心来进行职业的一个试探。定内国中的职探中心在108年1月4日成立，从揭牌开始呢，其实我们一直来秉持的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给所有的小五、小六还有国七的学生有一个很棒的一个体验的机会。5轮国中的这个职业试探中心所开设的职群是餐旅以及电机电子职群，让孩子可以对于未来的工作职业有更深入的一个了解跟认识，启发学生对未来的好奇，引发探索天赋，增强学习动机。这一场从邀请所有校长参与体验课程开始，进而更有效来协助孩子们打开生涯发展的另一扇窗。哎，真的就是要开启另外一扇窗，而且他们可以激发出更多的自我学习意愿，这是很重要的事。透过这样的职探中心，那我记得5人国中的职探中心，你知道一进去就是灯光美，气氛佳，它跟很多职探中心都很不一样。我们要请教我们的
辜老师哦，跟大家分享一下，这间职探中心打破了很多人想象，它的设计上是不是有一些突破性的亮点呢？好，跟这个主持人跟各位观众啊报告一下哈，我们学校的这个五轮职探中心呢，我们最大的一个亮点哈，其实就是我们把钱变大。好，把钱变大，你就可以做很多。什么叫把钱变大呢？就是我们采取全市第一个不同的招标模式，我们采取的是财务设计规划统包采购。简单的讲，上面补助我们550万，再加上教育处在看到我们把它弄得这么好，再额外再掏私房钱60万，好给我们之后呢？我们把一毛钱花的一毛都不剩，而且还不用给这个设计设计费，因为我们就是透过所谓的统包的最有利标，所以呢，我们把所有的钱花都挥到最淋漓尽致，而且所有的规划就是按照我们的想象，我们的一个初步的构想，然后再去邀稿，再去征求这个设计师，所以不管是买的东西还是规划的东西，我们就是把钱花到这个刀口上，所以从这个招标的方式把钱变大，才能够做的更多。那另外呢，就是呢，我们呢在这个设计的时候呢，我们就是掌握一个概念，就是一式设计，我们绝对不会过度的装潢。所以我们在做这个过程中哦，大家可以看看，这个都是我们非常漂亮的这个职探中心哈，因为漂亮到当初设计的这个设计师哈，自己把它免费做那个logo， 对，落的月历给我们哈，对，让我们可以每一个月哈，可以来欣赏我们的这个漂亮的职探中心。所以呢，我们那时候就是不过度的一个装潢，例如说我们没有打墙，好，然后呢，我们也不会去做很多的这个木工哈，我们就是依需要啊来做。那另外呢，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呢，不断的在跟设计师沟通一个概念，就是我们整个设计的感觉，除了就是要很符合这个现场的感觉之外，还有就是要把孩子哈，我们这些学生把他当成大人来看，所以呢，我们的餐盘全部都是康擦牌哈，对，然后呢不怕他打破，因为那个就是有质感。那孩子呢，在一个质感的环境底下，他觉得他被尊重了，他有那种尊荣感出现了。到目前为止，只有我自己打破过哈，学生还没有打破过哈。那另外呢，就是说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呢，我们思考的是实用性，还有就是美观兼具。另外还有我们还有重视到所谓后续的一个维护保养。如果你只有前面弄得很漂亮，可是后面没有办法去做很好的一个这个所谓的修缮呢，或者是可以让它长期使用的话，那其实这并不是一个最好的一个设计哈。那另外我们当初在设计的时候，不断强调的就是减法的思维，不要贪心什么都要哈，因为很多东西是你的想象跟实际去操作之后会发现到有些落差，所以呢在设计的时候有些空间我们是留白的，那留白之后等到需要的时候我们再来添购，或者是再来做一些适度的一个装潢。那例如说这个我就要说明一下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好像是这个饭店的那个房间里面，就很像就是一个这个什么，超像的，很像对不对哈，几乎一模一样嘛哈，你就会想象说这个后面应该什么呢？应该是窗户，你把这个打开之后是夜景，很不好意思哦，打开了里面呢其实是我们的储藏空间哈。那我们呢当初呢就用一个最省的方式，就像我刚才讲的，把钱变大，好，就我们就用窗帘，1块钱当10块钱，对，1块钱当10块钱，这个是一个窗帘。把它拉开之后，我里面要把东西搬出来，我空间很大，然后呢，我也不需要再做木门木柜，我又省钱了。所以呢，只要花时间，花心思，讲很简单了哈，但是其实呢，把它做的极致的时候，就可以达到像我们这样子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效果哈。大家可以看到，例如说我们的厨艺的这个教室哈，所以每一个孩子来的时候呢，就会。哇哦耶哦，对对哈，这样子哈就会很开心哈。那还有就是我们善用我们学校的 logo 哈，就是 WL。那其实这个要特别说一下，是我们的资讯组长一个数学老师，他透过我们学校的五大特色，然后呢用一个数学的轴心哈去，其实我数学不好哈，那我只知道就把它设计成一个这样子的一个 WL。那我们就把这个东西呢充分的运用在我们学校的这一个职探的这个里面，这样子哈。
所以呢，跟大家来报告一下，我们直探呢为什么会让大家觉得这个空间上面设计的感觉非常的有 feel 啊？我想这个就是归功于所有的人，包括我们的总务处，还有包括教育处，就是我们现在的这个处长哈，我们杜国正顾处长那时候呢，他帮我们的许多哈，在招标上面帮我们克服了许多的一个困难哦。所以其实我们施工的时间很短，不到那时候工期不到70天，可是我们对，但是我们前面哈在准备的那个过程呢，我们就准备了规划了差不多快一年哈，快一年的时间。那但是我觉得这个时间是规划时间是非常值得的。是，以上跟您报告一下。是，就可以看到市政府真的很用心除了五轮直探之外呢，其实我们第一间是明德职业试探，其实里面规划了很多很有趣的课哎，快来看看。我们明德国中呢，明德中心有开了两个职群，第一个职群是我们的食品职群，第二个是我们的设计职群。那么我们有开设的相关的一些课程，课程里面可以看一下我们9大课程那么这些都是我们设计群。今天体验的是皮雕课程，学生从打洞到缝制，一步步穿针引线，最后制作出来一个完美的成品。缠绕画呢，它跟一般的传统美术很不一样，孩子只要愿意拿起笔啊，他们就可以画出漂亮的图样。它有步骤图，它可以让孩子呢按照步骤一一的来完成，所以它可以帮助孩子们建立很大的自信心，而且画到最后他们都会觉得说，哇，不可思议，我竟然可以画出这一张这么漂亮的图样，这是带给孩子们很大的一个影响力。我们今天体验的是室内设计小书架体验，我们希望学生能够学习到由平面制作完成到立体的创作空间，自由创作的过程呢，让他们学习制作平面到立体，它本身它会在想象跟制作上会有很大的冲突，所以我们借由这次的手作，让他了解职业探索在木工这个行业跟室内设计的领域有什么不同。很开心从这个学程当中看到，从小朋友一进来懵懵懂懂，到整个过程他认识食材，还有切割食材、烹调食材，整个过程当中充满的愉快，还有投入，非常的热忱，能够让他在人生的旅途上呢更有一个心向的发展的一个参考。看到啊，这个孩子们在不同的课程体验，他们会有所收获。我要请教安秀校长，其实看到孩子他们去体验之后，你们有什么要感动的地方？他们有没有给你一些很棒的回馈？我觉得最主要是在新课纲当中，我们强调动手做，跟亲身进到那个环境里面。像我们在小学当中会很多设备没有吗？餐饮的设备、电子、电机或职业试探，对，我们一般学校当中比较不会有类似这样的场景或者是教具教材。但是我就有这样职探中心的一个试探哈，我就第一让孩子去感受到，哎，这个是什么，我可以试试看；那个是什么，我可以试试看。我觉得在孩子成长过程当中，开启他的视野了，让他有多一些接触的机会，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发现孩子会学会感谢跟感恩。他平常吃在家里吃饭，爸爸妈妈弄好了，然后茶来张口，饭来伸手，但是到职探中心去，实际上去操作那个处理那个食材，然后料理，甚至摆盘，我觉得那个一个个的步骤啊，孩子去做当中才知道原来不容易。爸爸妈妈为我们做的，然后师长为我们做的，都不是这么理所当然。我觉得孩子有那个过程啊，他比较容易有感受到去感谢身边的人哈。觉得孩子也跟我说，哇，原来这么难。我说那这么难，那你做出来就好好把它吃掉。他们才就原来摆盘也不容易。我说自己经历过，对，要摆得好看也不容易。那我觉得孩子会讨论啊，那看孩子在那边讨论怎么摆盘，其实也很有趣啊。那我觉得第三个就是比较能够懂得体谅别人
也他们也会很喜欢去不同的职探中心，可以有不同的学习的学程这样子。是，哎，真的就是学生参与这个职探试验96.8%冠军全国，这一件事情真要帮给西游市政府鼓鼓掌，真的，因为大家都可以来体验，都可以来试验，而且有三间任君挑选。刚刚我们看到了明德国中、武仁国中的职探中心，我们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定内国中。定内国中真的很不一样，因为他们是金融导向，还有表演艺术导向，很多孩子来体验之后，我觉得很感动，是他们跟我分享说，我终于知道我到底适合什么了。我们一块来看看。想要光鲜亮丽站上舞台可不简单，跟着老师听着音乐走出动感，还要走出自信。在定内国中的黑盒子剧场内，学生不只是接收者，更是分享者。想要当幕后的导演，还是设计师，或者是目前的模特儿，孩子们探索内心世界，找到属于自己的答案。我终于上新闻了，我觉得非常开心。我对这次上课很有兴趣，但是我应该不适合当模特儿这个角色，我比较适合运动员。我在电视上看到模特儿走秀，跟那个练习的时候不一样，练习的时候比在那个电视上的时候看的那个还困难。我喜欢来这边体验，我觉得我以后不适合当模特，因为我没有自信。我觉得当模特儿真的很辛苦，因为他们走秀的时候要给服装设计师看一下他们的服装，或是走秀的时候要先前面要先练习很多东西。探索过程中，让孩子了解各行各业的样态。国小端的老师们积极争取上课机会。我觉得我们班的小朋友表现得都很好，也很棒，然后也很开心能够来参加这样的一个节目。透过学生的多元的学习，能够找到自己的兴趣，然后展现自己的所长。职业试探中心不只为国小端学童带来身临其境的剧场体验，更是国中端孩子表演艺术课最佳的舞台。他们能够有这个机会去职业试探中心，他可以试探到这六个职群都能够有机会去做尝试。那我们还有开寒暑假，所以真的是以基隆市的优势来讲，我觉得距离近，然后职探体验呢其实是很方便的。那当然它设立在我们定内国中，对我们定内国中的孩子更是有优势，是我们就是就近。所以我们也曾经针对我们的七年级八年级，我们曾经做过商管职群的体验，就整个七年级全部都上商管群，然后会用一个半天的下午，那孩子就是都在自己的学校，然后去上一下高职端的老师他怎么来带这样的课程。曾经有试过就是八年级在那个表演艺术刚好上到彩妆，那我们的小导表演艺术老师他会觉得说，那我就就近利用职探中心的黑盒子剧场，我们来做彩妆的课程，就一个下午把他彩妆的课程去做完成。那学生也会去学到很多有关于这个艺术职群彩妆这一类的部分。那我觉得基隆市能够有这样三所的职探中心的这样的设计哦，真的是对于国小端、国中端都对未来的职业，它可以有更多的想象。职探中心提供不同行业的试探及体验机会，让学子了解各行各业的职业样态。哎，真的，透过这样职探中心，孩子们就会知道自己到底适合哪一个，喜欢什么，不喜欢什么，然后适合做什么。因为喜欢是一回事，能做又是另一回事，他就会很清楚自己的内心、自己的职能。我们要请教我们的总会长，看到孩子们的成长。其实我们小时候就有一道题目叫《我的梦想》，那长大之后，会跟着这个梦想哦去实践的，其实就不多。那林月昌市长在这个108学年的时候就已经在三所国中里面成立完成了这个职探中心那透过这个职探中心让学生去体验这个六个职群，我们总共有18个职群那可以在这部分体验这个六个职群，让孩子了解说这些我们与现实的一个还是有一段距离啊。那他学生会发现说，原来我喜欢的职群必须要具备了这么多的知识跟条件，也让这些孩子在未来的学习的路程可以
去充实这些知识和条件。那如果我们小五小六在这里面如果去试探不到他的兴趣，其实在我们国二国三也可以有这样一个职涯生那个的规划的一个试探。那其实我们最重要就是让孩子去发现自己的兴趣，提早发现自己的兴趣，然后适性顺才。为什么讲适性顺才呢？因为顺才才能够快乐的终身学习。对，真的就是要快乐的终身学习，让我们的孩子都能够找到自己的一片天哦。如果你不是很会读书的话，也不用担心，因为你说不定赚的比会读书的孩子还多呢。哦，这个就要跟大家分享，就是要找到自己的兴趣，找到自己的方向，也要很谢谢基隆市政府有这样的硬体设备，而有这样的课程软体设计，让大家可以有不同的职业试探。那剩下最后三分钟吗？请三位来最后跟大家说话。我们先请安秀校长。那不管作为家长还是作为师长，我觉得可以在重视教育的基隆市这边啊，我的孩子在这边长大，我自己也在这边奉献心力，我觉得非常感恩啊。那我们真的期待，就是我们大家可以一起再让基隆教育更好更棒。对，就是要飞向国际，让基隆越来越好。我们的总会长，我希望在这个幼儿园方面哈，我们在零到两岁的这一个区块哈，能够在照顾到的，让这个爸爸妈妈可以把这个幼童能够送到自己的区的这个公托的这个中心来托育，那才能够安心的这个在职场工作。那这样的一个福利政策，其实最重要就是让大家多多生小孩，减少这个少子化的问题。那我们要请郭老师。希望呢，大家呢跟我手上的这个飞机一样哈，这纸飞机它是一个冠军，这个射手哈，他所折出来的，我们都会折纸飞机，但是呢，照这个折法，你的飞机绝对折的射的比你自己这个随意折的还要更远哈。那其实呢，这就告诉我们啊，就像我们的课程一样，其实我们是一系列的那个螺旋式的一个课程的一个设计，那就跟我们基隆市在那个林佑昌市长的带领之下，我们一步一步的把不可能变成可能，我们的教育也是一样，透过这个一步一步的一个努力，让不可能变可能，让你自己的潜能发挥到最极致，可以飞得更远，咻！真的飞出去了。今天非常谢谢我们三位来宾哦，带我们从家长、学生还有老师的角度来看看我们基隆市教育的翻转与改变。祝福我们的所有的孩子都是国家未来的栋梁，都能飞得更高，飞向国际。谢谢三位来宾，也谢谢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我们下次见喽，拜拜。